老虎大战美洲豹，当亚洲霸主遇到美洲之王，谁能笑到最后呢？当谈到两种大型猫科动物之间的争斗时，我想这又将是一个有趣和令人兴奋的话题。这一次，一边是第三大猫科动物美洲豹，而另一边是所有猫科动物中最大的物种老虎。这两种华丽的动物生活在太平洋的两岸，然而它们有着极其相似的身体特征和狩猎技能，但它们彼此之间又有许多地方不同。很多猫科迷和我一样想知道，如果它们遇到对方，谁会赢呢？为了知道这场动物决斗的获胜者，大师将详细研究这些动物的不同特征，用最科学详实的证据得到最客观公正的答案。作为世界上最大的猫科动物，老虎是一个强有力的猎手，有着锋利的牙齿、强壮的下颚和敏捷的身体。它们分布在亚洲各地，从北边的俄罗斯西伯利亚到南边的苏门答腊岛，都能发现它们的身影。虽然这些野猫濒临灭绝，但是它们仍然有许多地方需要我们去了解。从外观上看，老虎有红橙色的皮毛、突出的黑色条纹、白色的腹部，耳朵上有白色的斑点。就像人类的指纹一样，没有两只老虎的条纹是一样的。因此，研究人员在研究野生老虎时，可以通过条纹图案来识别不同的个体。老虎是强大的狩猎者，有锋利的牙齿、强壮的下颚和敏捷的身体。它们是陆地上最大的食肉性哺乳动物，完全以肉类为食。同时，老虎也是世界上最大的猫科动物，而东北虎则是最大的亚种，雄性重达300公斤，长3米。苏门答腊虎是世界上最小的亚种，体重最多可达140公斤，身长达2.4米。和许多猫科动物一样，所有亚种的雌虎都比雄虎体型小。美洲豹是美洲大陆上最大的猫科动物，也是在新大陆发现的唯一一种世界性大猫。美洲豹是一种与花豹关系密切的动物，它们有几个相似的特征，包括皮毛上独特的斑点图案。美洲豹是世界上第3大猫科动物，仅次于老虎和狮子，以其巨大的力量和敏捷而闻名。事实上，据说美洲豹这个名字来自于美国土著语压沟尔，意思是一跃而起杀死人的人。各个地方美洲豹尺寸和重量相差很大，重量通常在56到96公斤之间。据记录，体型较大的雄性体重可达158公斤，而雌性通常比雄性小10%到20%，体重可低至36公斤。这种野猫从鼻子到尾巴的长度从1.12米负1.85米不等，它们的腿很短，与体重相近的小老虎或狮子相比要短得多，但粗壮有力。此外，它们的肩膀高约63到76厘米。美洲豹的咬合力比地球上任何其他猫科动物都强，也是哺乳动物中咬合力第2强的。它们的双核力量强大，足以刺穿猎物的头骨和大脑，造成致命咬伤，而这正是美洲豹的杀戮方式。它们有时甚至以海龟为食，因为美洲豹这种罕见的能力，可以用它们强有力的大刀劈开海龟的后壳。美洲豹也许不是猫科动物家族中最大、最强壮或最致命的杀手，但说到撕咬，美洲豹绝对是最厉害的。历史上，老虎的活动范围从土耳其东部一直延伸到青藏高原、苏门答腊岛和鄂霍次克海。如今，老虎只占据了它们原来活动范围的7%，而现存的野生老虎有1半以上都生活在印度的森林里。同时，中国、俄罗斯和东南亚部分地区仍有稀少数量。老虎栖息在各种各样的栖息地上，如低地常绿森林、针叶林、草原、热带森林和红树林沼泽。它们通常需要森林或草原等有足够多的水资源和领土来支持它们的猎物。美洲豹是一种原产于西半球的动物，主要生活在中南美洲的热带雨林中。虽然历史上美洲豹的活动范围跨越了整个大陆，甚至进入了美国南部各州，但如今它们仅局限在雨林的偏远地带，尤其是潮湿的亚马逊盆地。美洲豹倾向于选择浓密潮湿的丛林，因为那里有足够的掩护来成功捕猎和伏击猎物。它们总是被发现靠近水域边，这些沼泽或季节性洪水森林为它们提供了足够的猎物。美洲豹在其自然活动范围内的栖息地丧失，以及偷猎者的非法捕杀，使其生存受到了严重影响。老虎是顶级掠食者，能够捕食大型和中型动物，包括体重可达900公斤的有蹄类动物。它们可以干掉黑鹿、野猪、沼泽鹿、马鹿和成年野牛。老虎也是机会主义的猎手，它们以较小的猎物为食，如孔雀、猴子、野兔、豪猪、鱼和陆生鸟类。
它们偶尔也捕食犀牛和小象，以及其他食肉动物，如豹子、鳄鱼、蟒蛇和野狗。老虎的奔跑速度非常快，最高可达每小时80公里，但它们只能在短距离内保持这一速度。事实上，它们的捕猎只有1/10会成功。它们主要在晚上捕猎，这得益于它们出色的夜视能力以及高度发达的听觉和嗅觉。根据科学家的分析，它们的夜视能力是人类的6倍。老虎独居的原因基于真实的行为研究，也基于特定的、不断变化的环境。简而言之，老虎具有很强的领地意识，这意味着它们会标记出自己的空间，并想独自占据。它们似乎更倾向于独立的感觉，因为这样更容易捕猎。老虎很少会在交配或抚养幼崽的时候打破孤独，幼崽通常在18到24个月大的时候就开始学习捕猎，直到它们学会为止，它们都和母亲待在一起。2到3年后，当它们能够完全独立，就会分散出去寻找自己的领土。雌虎经常待在母亲的领地附近，而雄虎则分散到离家更远的地方。美洲豹的大部分捕猎是在地面上进行的，但它们也以在水中和树上捕猎而闻名。在这些地方，美洲豹可以很容易地伏击猎物，通常用有力的翼咬将其杀死。重型哺乳动物成为了美洲豹菜谱上的主要饮食，包括鹿、水豚、野猪和貘。在水里，只要有机会，美洲豹就会捕食海龟、鱼，甚至小凯门鳄。众所周知，美洲豹是一种令人生畏且极具攻击性的猎手，人们认为它会吃掉80多种不同的动物来补充自己的饮食。随着人类居住面积的增加，美洲豹也受到了牧场主人的指责，因为他们经常偷走牲畜，尤其是在美洲豹领地被侵犯的地区。值得一提的是，美洲豹可能是猫科中最优秀的游泳者，能以惊人的速度在水中移动，尤其是在追捕猎物的时候。和其他猫科动物一样，美洲豹也是一种独居动物，除了幼崽和母亲在一起的前几年，其余时间都是独处。雄性具有很强的领地意识，尽管它们的活动范围与几只雌性重叠，但它们会强烈地保护自己的领地不受其他雄性的侵犯。它们用尿液来标记自己的领地，在树上画上标记，同时用凶猛的咆哮来维护自己的权利。通过以上分析，如果老虎和美洲豹正面硬刚，谁会赢呢？美洲豹和老虎都是凶猛的动物，它们都非常强大。然而，两者生活在不同的栖息地和地理区域，所以它们自然相遇的可能性接近于0。即使它们有对抗，我们也能预测老虎会赢。老虎比美洲豹更大、更重，这已经是老虎最直接的优势了。甚至有虎吹认为，老虎能轻易地在几秒钟内杀死美洲豹。当然，我同样支持老虎是这场华山论剑的赢家。但是，与同体型的老虎相比，美洲豹是非常强壮有力的。我认为，如果美洲豹的体型和老虎一样大，那么结果可能会截然不同。你认同大师的分析和结论吗？欢迎在评论区说出你的看法。